十万订阅有你真好。啊，各位亲爱的一个投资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标股新天地，我是股市大兄陈学进陈老师哈。那今天台北股市直接跳水重挫大跌下来，不意外啦我昨天前天我就一再的提醒大家，我说八月份的一个行情一定是先蹲后跳的格局。你可以看到今天的行情是不是直接的一个这样，直接的一个跳水下来，直接蹲下来。那么重点是今天跳水下来，尤其在 NVIDIA 领跌下挫，昨天下挫 4.7%， 美超微财测不如预期触动 AI 股全面重挫跳水下来。那么在这个地方到底该恐慌害怕或见内欣喜单兵又该如何来应对跟掌握很重要，我想这些你一定要知道如果说你今年你想赚大的，你只想想要倍数在倍数的一个翻滚上来的话趁着今天的一个跳水下来这么难得的机会，你真的要好好把握。为什么我会这么说我常说格局决定结局，态度决定高度未来你想要过着什么样的一个生活，取决于你现在的一个决定如果说你现在看到今天的一个指数，你的一个跳水下来，哇，你又在唉声叹气的话，每一次当大好机会浮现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就像什么时候，就像在过去的一个时候嘛，你看过去当时候在12629点或13981点，甚至15424点，当时候每一次的一个拉回，市场上有多少的一个专家装鬼来吓你？但是每一次的拉回，大兄就一再不厌其烦的一个邀请大家一起来共享盛举。我告诉大家，这又是一个非常难得的一个好机会如果说你当时你有跟上大兄的一个脚步你可以看到随随便便一档的一个股票，至少都是一倍两倍赚相信你只要是我的一个会员大家都有目共睹那么现阶段的一个情况也是一样虽然今天的一个指数直接贯破了一个月线跟季线的一个位置区就现行架构来说的话短线确实需要整理，我之前我就提醒过大家了嘛，因为短线确实有必要做整理的一个需要嘛那么最主要的就是最近融资增加太快，居高不下嘛，我就告诉大家因为每次融资增加太多的时候短线总是会进行的一个这样进行的一个震荡的一个整理但是在震荡整理的一个过程当中我可以告诉大家，你也不要看得太空为什么你可以看到在过去比如说3月16号从15879点的一个拉回，回撤前波的一个缺口支撑之后经过换手整理，后面怎么样再大涨一波。那么现阶段的一个情况也是一样嘛下方的一个缺口支撑在什么地方？16323点跟16457点嘛。大兄早就跟他说过了嘛。所以今天的一个这样今天的一个拉回并不意外齁。那重点是拉回你要怎么做特别是今天呢触动了一个许多的一个这样许多的一个 AI 股全面的一个跳水的一个下来。那么甚至包括的一个这个高丽神盾那这些的一个股票的一个这个重挫下来，今天的一个跌停板家数达到19家大跌超过 5% 以上达到141家那么今天的一个下杀到底拉回可不可以买你又要怎么样来做掌握我想这一点很重要了齁。那除了对于有一些的一个破线转弱的一个股票，如果说你手上有这些股票可能有反弹，你真的要避开齁比如说我们可以看到的一个6462的一个神盾那么神盾你要知道神盾最主要是什么指纹辨识系统，指纹辨识系统最主要跟消费性的一个这样的一个产品连接嘛过去股价跌太深了，所以它出现一波跌升的一个反弹但是反弹上来，但是你可以看到这些的一个消费性的一个终端的一个需求能相对疲弱，整个的一个库存的一个调整可能它会延续到第四季所以对于手上如果握有这些的一个不对的一个股票那么像这些的一个股票
哦、破线反弹上来，你就破线转弱，你就不能够去抢。哦，这些那个股票在这个地方大兄哦，语重心长啊、的一个啊、的一个良心建议啦。哦，你手上有这些股票，比如说像神盾啊，这些股票你反弹上来，你就要懂得怎么样啊、要懂得的一个逢高找卖点，要懂得换股操作。哦，包括的一个蓝子电也是一样啊。哇，过去说哇，我站到的一个什么哦的一个 AI 边，哇，营收表现不错，哇，旱地拔葱啊、的一个急拉上来，好多的专家带你去抢啊，啊，可以去抢吗？啊，你去抢进来，结果怎么样？扑通扑通啊，啊，连续下杀的一个三根的一个跌停板下来，你怎么办？哦、包括的一个涨网通类股的一个啊、的一个华星光也是一样，哦、那么过去大涨一波哦、但是大涨啊来到的一个两百多块的一个时候哦，你可以看到其实它的一个估值都已经偏高了啦哈、哦。那这种估值的一个偏高的一个股票哦，说真的哦，这种股票你就是要懂得换股操作，有反弹你就要卖啊，好、哦，你千万不要死守市场仓库啊。哦，如果不对的股票你死守市场仓库绝对不是办法，你可以看到这些股票怎么杀的哈、哦。哦，那么甚至包括网通股的一个重达 KY 也是一样哦，产业前景仍然存有疑虑的一个公司啊，你看今天持续下杀在破底。哦，包括的一个这样啊，高速界面控制晶片的一个啊的一个翔硕，翔硕是一家好公司，我要再次的一个强调，它是一家好公司没有问题，啊，但是最主要的是什么？最主要的它当然啊，最主要的就是放眼在 Top C 嘛，那公司派啊的一个华硕也表示，整个的一个啊的一个 Top C 整个的一个前景可能要到明年啊，整个的一个前景才会怎么样？啊、才会开始好转上来嘛，也就是说，欸、今年的一个第三季整个的一个营运呐、仍然持相对的一个这样啊的一个保守，所以为什么这些的一个股票，你看，哇，最近的一个啊的一个下杀，真的跌得非常的凶啊，所以如果你手上有这些的一个股票的一个投资朋友啊，啊、大兄良心建议反弹上来，你还是要懂得啊的懂得换股操作啊，啊，但是如果说对于的一个相关的一个 AI 题材的概念股啊，啊，比如说像广达。哦，广达，你看我们漂亮抄底成功嘛？哦，三天啊、哦、的一个价差，一张价差就40块，卖出100万，100张就可以让你开心赚进多少？40万嘛？哦，高档开心获利换口袋之后，今天跌停板，到底是好还是坏？当然，你如果去追高的话，你今天跌停板你会愁云惨雾啊。但是如果对于我们的一个会员朋友来说啊，我们高档开心获利换口袋之后，那么今天的一个这样，今天那个下杀的一个跌停，我们会怎么做？我相信大家都是聪明人啊，不需要我再多说。八卦的一个伟创也是一样嘛。哦，你可以看到嘛，哎，伟创哎，上礼拜啊下杀下来，谁敢买？没有人敢买啊。大涨上来，每个人都告诉你哇，什么伟创好，广达好，好多人带你去追高。但是你可以看到，为什么大涨上来，我们要顺势开心获利换口袋？哦，短短三天那个时间，一张价差21.5块啊，18张让你可以开心赚进啊215万。我相信你有持续锁定大兄节目啊，都可以帮我做见证啊。啊，大兄一切都敢讲在前面啊。哦，那么今天呢 这个跳水下来，在这个地方是该恐慌害怕或建立信息啊。啊，单兵又该怎么样来做掌握跟应对啊？哦，那么甚至包括这个音乐台也是一样，你看哦，大兄昨天也告诉大家，我说像这些那个股票。啊，今天跳水下来拉回可不可以买？我在等什么？我在等的就是这个机会，各位亲爱的投资朋友，我常说赢家就是要有先见之明的眼光啊。为什么我在等待这个机会？甚至包括的一个光宝科也是一样啊。啊，三天的一个这样，这个五天的一个时间呢、啊，价差啊，帮我会员朋友啊啊大赚啊22%的一个价差之后，全数开清获利换口袋。啊，你看这一波怎么样的一个下杀下来？啊，下杀下来到底是好还是坏？当然是好啊，当然是棒啊！哦，我们会员朋友都是在怎么样？都是在等待这个机会啊！为什么这些的一个 AI 的一个下杀的一个股票今天跳水下来？哦，很多人会愁云惨雾。那为什么会愁云惨雾？啊，因为很多人都带你追到高点嘛，啊，买在不该买的一个这样啊的一个地方嘛。啊、就像啊，在上礼拜多少的一个专家带你去追什么超导体的一个半导体，啊，你看到涨，你去追高，你当然这礼拜下杀下来，这些的一个专家他会跟你讲吗？不会跟你讲嘛。啊，看到 AI 概念股大涨上来，哇，又带你去追高，啊，结果今天跳水下来，哇，而且才是真，
没要命呢。啊，实在，所以为什么我说你今天你想要掌握 AI 的大好机会 ，AI 的一个大好行情，就是要懂得来找大师兄。唯一市场真正能够帮你来掌握的，就是大师兄。我相信大家都有目共睹。为什么我敢这么说啊？比如说啊，我们以广达来说啊，你可以看到广达、啊，我第一趟我从200块，7月10号我买进，带会员朋友第一趟先赚到 266.5 块。哦，那高档开心获利换口袋之后，然后拉回来209，你看哦，讯都有讯息回正哦。当天最低206，哦，那209完全都可以穿价成交，成交之后，然后哦，隔天马上涨停板，啊、哦，涨停板再上来，我就告诉大家，我说加码单可以开心获利换口袋嘛，哦，你可以看到这些都是我们给会员朋友的讯息嘛。哦，那开心获利换口袋之后，我们预期压回到什么地方啊、哦？再来接，你看今天下杀下来，下杀下来，真的漂亮，真的要鼓拍手鼓掌叫好嘛，对不？拉回可不可以买？我问各位，拉回可不可以买？各位亲爱的投资朋友，你想想看呐、啊，啊、哦，在今年下半年跟明年呐、啊，啊、哦，最具有爆发成长的一个潜力的一个产业啊，有哪些啊？除了车电嘛，车电就是电动车啊、还有什么充电桩嘛，还有什么能源的一个产业之外啊，再来就是什么，再来就是 AI 的一个 AI 伺服器的一个题材的一个概念股嘛，啊、尤其这一次啊，就如 NVIDIA 的一个执行长啊，啊、黄仁勋说的嘛，啊、在未来五年到十年呢、啊，有全球高达1兆美元啊的一个资料中心的一个基础建设，都要从一般运算升级为强大的一个这样。啊的一个运算嘛，那你想想看哦，美中现在去中的一个去中化啊，那台厂掌握高达90%啊，90%的一个这样相关的一个 AI 的一个伺服器的一个这样啊的一个商机啊，那最大受惠者会是谁？最大受惠者当然是台厂啊，而且不仅是在相关的一个台湾的厂商可以拿到的一个怎样的一个这样的一个的一个数量。哦，是在今年下半年开始要进行出货。哦，你看到七月的一个广达营收衰退，好啊，为什么衰退？所以今天才会下杀跌停啊。啊，但是人家是八月才开始要怎么样？才开始要生产啊，超级电脑啊。啊，八月第四季要开始放量生产啊。所以整个八月、九月开始的一个营收才会怎么样？哦，开始的一个爆发的一个上来嘛。哦，包括的一个质量、数量都大举提升，那单价也大举提升。所以你想想看嘛，哦，在第三季、第四季，甚至明年整个的一个公司的一个营运、公司的一个成长的潜力会如何？我可以告诉大家，一定是跳跃式的一个成长嘛。哦，那么再来，我们可以看到啊、哦，如果说从月线的一个角度来看的话，啊、哦，你可以看到我在低档我磨了13年的时间嘛，好不容易这一次逮到这一次这么难得的一个机会，我漂亮打底，筹码有效沉淀。那我问各位啊，他从66.2块这一波涨到271块，我问各位结束了吗？你好好想想这样的一个问题，结束了吗？为什么我说真正的好戏还在后头？哦，我们看两档股票就你就知道，比如说像散热模组的旗宏，也是 AI 的一个概念股，也是我们带会员朋友大赚特赚的一档股票。啊，光是这样一趟的一个五月代表作，一趟的一个价差超过166%，哦，我相信你只要是我会员以及粉丝好朋友，都可以帮我做见证。你可以看到这一波的一个广达，啊、一样11年磨一剑，哦，漂亮打底，筹码有效沉淀，短短三年的一个时间，你知道它大涨多少吗？大涨14倍啊！也就是说，你今天你只要逮到一次的机会，当机会浮现的时候，哦，光100万啊！短短三年那个时间，你可以大赚多少？1400万呢、啊？你没有听错啊！哦，有什么样的一个股票，什么样的一个族群才有这样的一个机会啊？再来，我们可以看到啊，啊、机壳厂啊 ，AI 伺服器机箱的一个银邦也是一样啊。五年磨一剑，漂亮打底，筹码有效沉淀了。哦，从43块1R5啊，哇，一路大涨到啊，哦，快到500块啊，才花一年那个时间，大涨超过10倍啊！你只要逮到一次的机会100万，你可以看到你一年的个时间可以现赚多少？现赚1000万啊！
那么今天的一个 AI 的一个涨的一个跳水，到底是机会还是危机？你好好想清楚啊！所以你可以看到，像广达、啊，哇，今天跳水重挫重挫跌停，好棒，好棒！哦，我们要随时准备带着会员朋友来大捡便宜货，所以你现在只要做一个动作，钱准备好，哦，跟着大兄一起干大事，啊、哦，包括的一个这样啊、哦，包括的一个伟创也是一样，啊、哦、，AI 的一个伺服器大发功，上帝也疯狂，七年磨一剑呐、啊，哦，筹码有效沉淀，你觉得这样会结束吗？啊、哦，这样就结束了吗？啊、哦，你可以看到啊，啊、的一个伟创也是一样啊，我们三天呐、啊。现赚了 21.5 块啊，我们高档全数开清获利换口袋之后，那这次的拉回，拉回怎么来掌握？拉回怎么来掌握？再来包括的一个音乐达也是一样啊 ，AI 伺服器的达哥也是我们之前带会没有开心大赚的一档股票啊，哎，13年磨一剑漂亮打底啊，啊，你觉得股价从二字头涨到七字头啊，涨了两倍多就结束了吗？哦，所以今天的拉回到底要怎么做？到底要怎么做？今天拉回，我敢说很多的一个专家又在打落水狗啊，很多的一个专家又在唱衰啊，啊，因为看不懂行情，没有掌握到 AI 的一个大好行情的一个专家，每个的一个专家都嘛在那边又在那边装鬼来吓你啊，这个对你完全没有帮助啦啊，比如说像光宝科也是一样啊，13年磨一剑呐 啊从五字头一路涨到174.5啊。啊，这样就结束了吗？我可以告诉大家，一切才刚刚开始。你可以看到，这是我们带会员朋友大赚特赚的一档的一个股票啊。哦，为什么今天它的一个表现能够相对的一个抗跌？哦，当然还有包括的一个散热模组的双孔也是一样啊，也是我们带着会员朋友大赚特赚的一档的一个股票啊。哦，那么像这样的一个股票，初升段大涨超过18倍，然后经过换手整理，主升段才要刚刚开始嘛。那么像这样的一个股票，今天的一个这样的一个下杀拉回，到底是买点还是卖点？你看这档股票也是我们呐、啊，啊，累计下杀地道超过110%的一个全国二轮绩效啊，啊，今天拉回好啊，我就是在等待这个机会嘛。所以你今天你想要掌握 AI 的一个大好机会，你要怎么样？你要跟对人嘛。其他包括的一个 IPC 制裁的一个创意也是一样嘛。我昨天也提醒过大家，像这种股票它还会杀啊？为什么还会杀？因为公司派话说会是利空，但是明年同时他还说递延订单，哎，在明年开始完成订单之后，明年又会开始转机成长，所以像这样的一个股票啊，拉回到底拉回是买点还是卖点？下档的一个关键支撑看什么地方？我昨天我都跟他讲的非常的一个清楚嘛，就像什么啊，就像四星 KY 一样嘛，我们从930带会朋友买进之后，你看一路大赚到2310块啊。光是这样一趟的一个价差，一张价差1380块，涨停多，涨停就让你可以开心赚进1380万，你没有听错啊！而今天的一个 AI 股的一个全面的一个跳水，我可以告诉大家，机会又来了哦！甚至包括电子支付系统的一个红包也是一样，彩虹保障啊，累计价差啊96%之后，高档开心获利换口袋，但那这次的一个拉回，我可以告诉大家，有些人默默吃货，很多的一个股票，哇，今天的一个下杀拉回真的好棒啊！啊，因为大师兄又发现到很多的一个好股票，哦，又渴望出现啊、绝佳好买点的一个机会。这个机会你怎么样来做掌握？哦，我常说啊，赚钱永远是啊少数人的一个专利啊，啊，先知者的一个福利啊，唯有领先才能够帮你创造真正的获利啊。哦、就如同啊的一个香港港商啊。啊的一个首富的一个李嘉诚所说的啦，哎，他说市场为什么永远赚钱总是少数人？哦，李嘉诚他说一句话很有道理，他说一件衣服被我穿上了，88%的人都说看好，那我一定买啊。但是一个生意的一个机会被我遇上了，80%的人都说可以做，那他绝对不会去做。啊，为什么他不会去做？因为他深信啊，世界上永远有82定律嘛，所以为什么世界上永远 80% 的人是穷人， 20% 的人是富人嘛，因为 20% 的人做了别人看不懂的事嘛，坚持了 80% 的人不会坚持的正确的一个抉择嘛，就像现在的一个情况一样嘛。今天下跌下来，我问各位，谁敢买啊？今天跳水下来，到底是机会还是危机？各位亲爱的投资朋友，你好好去想一想啦齁。
那如果说你认同大兄的一个操作理念呢、以及看法，也欢迎各位啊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举手之劳，让更多人可以看见我们影片。或者你有不同的意见，或想知道更多，或有任何的一个持股上的一个问题，那各位也可以直接透过什么？直接透过 LINE 的直接私讯给大兄，或直接打电话进来最快啦。大兄情义相挺啦，来助你一臂之力啦。但是你透过 LINE， 你直接私讯大兄，记得留下你的大名跟联络电话哦。如果你认同大兄的一个看法，你有想要跟着大兄一起来掌握八月 AI 起涨大标股的一个投资朋友，那这通电话你一定要赶紧拨通。你今天你只要打电话进来，同样的大兄拿出最大的一个诚意，给大家最杀的一个优惠，买一送八。这是一个非常难得的一个机会，一年只有一次的大机会。越早加入赚越多，同时你只要办好手续啊，大兄这套与大户同行啊，里面包含讲义跟光碟，让你一起带回家，因为今天的一个 AI 股的一个跳水的一个下杀，我可以告诉大家机会又来了，这个机会你怎么样来做掌握，做丢做不丢，金价差钱追，想要跟着大兄一起啊同步超前部署的好朋友。赶紧把这个电话给他拨通，0223219933，空二二三二九九三三，回探啊，轻轻松松，我们明天同一时间见喽，拜拜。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烦死！每次下班前来叫我做这个做那个，每天忙到没时间吃饭，还要一直处理同事的烂摊子。难道公司要给我两份薪水吗？所以你需要的是严选最专业的分析阵容，从总体经济、股票分析之根本，再到实地走访产业，理财周刊频道给您最全面的看法。加入理财周刊，让你赚进第二份薪水。